法上应舍，何况非法？法是佛法，佛49年所说的不能执着啊，不能放在心上啊，执着放在心上就糟了。佛一生没说过一个字，没有说过一句话，你要说的说法叫报复，你要懂这个意思啊。那这个话呢，无非是引导，是诱导。你不执着，不分别，不执着，你就听懂了，就明白意思了。你一分别一执着就完了，叫实在俱下，错了啊。所以愿解如来真实意这一句话不简单的，谁能够理解如来真实意？如来所说一切话统统不放在心上，就是能解如来真实意啊！不放在心上开悟了，放在心上把悟门堵塞了，叫所知障啊！这是佛法难处啊，也是佛法的容易处啊。会太容易了，不会太难了，没有难易啊。那禅宗祖师考验学生常说，会吗？会者不难，难者不会呀。会的人决定放下啊，能恒顺众生。你说的对好，你说的不对也好，他都顺。为什么呢？说的对，对等于零；说的不对，不对也等于零。天下本无私啊！啊，你喜欢怎么说都行，都在迷，没有破迷开悟，六道反复。啊，真正会的人呢，丝毫不执着。像老和尚所说的，看什么人都好，没有分别，欢欢喜，看什么事也好，没有这个对那个不对，没有这个念头，没有这个喜欢那个讨厌，没这念头，完全是清净平等慈悲心饮食，所以众生没有一个不欢喜的啊！一生没生过气，没有发过脾气，没有说过妄语，这老和尚难得了。我们要学啊，对人真诚、清净平等慈悲啊，这什么？这就叫佛菩萨。佛菩萨就是这个样子啊，他样样都清楚，样样都明白，他不跟你说。为什么？说了你就生烦恼。他说的是真的，你迷在虚妄，你在虚妄，你觉得很快乐啊，觉得很称心如意，殊不知那造业。但是不能说破，说破你脾气就来了，你不能接受。啊，所以菩萨知道人什么时候该跟你说，什么时候不可以说，迷的时候不能说，哎，将悟未悟的时候这是要说，这一点他就悟了啊。所以一切诸佛菩萨无有定法可说，再说真一点的，无有法可说。啊，都是你自己毛病发作了，佛知道你可以接受，他就跟你说，你能接受多少跟你说多少，不过分。真是智慧，真是功德了。
啊，总的来说就是一句佛号。啊，老和尚的口头禅，金玉良言，无上大法，好好念佛，成佛是大事，其他啥都是假的。就这一句话，你要能弃如，你就会开悟。你开悟了，现前事处世间一切事，哪一样不明了？样样明了。啊，想不想到极乐世界去？真想。啊，你跟阿弥陀佛有没有见过面？见过面。那为什么还不走？阿弥陀佛叫你表法，因为你已经生死自在了。啊，做一个好样子，做一个学佛的好样子，做一个念佛的好样子，给大家看看。啊，往生的时候自在往生，大家相信。